还爱我不？爱你，在家等你。装饰，有喜欢的人后，朋友圈全部可见，想让你更全面的了解。别再聊，别喝这个。你这里的水是比较高级是吗？等一下，我的意思是帮你拍一眼。谢谢。你要干嘛？我想吃两个零食。你把电话号码给我，万一他对你出没不轨，要是让我知道是谁拿了我的外卖，你不是贵州吗？全国只有1万以下的人贵吗？那赶紧报警啊！你叫你，全国就剩10000只了。甄嬛传限量套餐，全国只有1万。终于回来一次，我肯定好好照顾你。给我吧，一定是我卖进去，一定是我的坏。我们马上到家了，他还要跟你回家。你这话小孩可以让回家。哎，你好，你在当地业是准备继续留在江城的，还是说工作一段时间之后再回来？留在江城。你被表白了吗？还没。能来的哪里得换呀？你们挨得近吗？挺近的。哪个月啊？你想没谈过恋爱，这方面呢没有哥哥的经验，幸好我遇到了千羽，他会帮你。怎么没了？要不然我陪你一个，不，我陪你一趟。你倒是自己吃啊，我都快吐死了。我昨天就吃过，还真仔细。喂，跟哪个男的搁一块呢？我现在下去。挨得近吗？你到底有什么事？哪个女的？还回家呀？这么晚了，外边真心回我呀？回家你还爱我不？爱就行，快回家啊，回家等你啊。在家里那个管得挺严的，男朋友挺有意思。女朋友这么晚了和别人一起出去，打电话问一下谁来的，正好我们也到了，这样吧，你打给他。咱们在这儿，我来倒果汁，没想到真的被倒了。啊，那个你这个衣服多少钱？我赔你没事，我自己洗洗。那你把社团码给我，给你转账，写在你签个100000块钱。可以。你干嘛？加个微信吧。也行，毕竟以后还要接接待。让他安心一点，来。视频。可能在忙吧。什么事儿啊？这么忙，连没电话都不接。可能在打游戏吧。千灵，你这个男朋友以前经常这样的吗？这么晚了，你到家也不问一下，打游戏很重要。回去就跟他分手。喂，对象，知道呗？我爸妈不同意，我们分手吧。分手？分手了，你跟那个青梅竹马搁一块呗？你刚刚为什么不接我视频啊？我怕接你那视频，你那邻居他自卑。也是。你要真见到我，说不定也会死。记得爱我啊。